中华民国112年7月12号星期三，我们刚才听的是摇滚歌王伍佰唱的。那我们现在那个有直播啊，待会呢大家可以看到我们的儿童创作天王天后哦，我们的谢欣子老师，谢欣子。同时，大家已经应该几年没见了。如果是在我们这边的话，我们今天特别来宾谢欣子。嗨，江姐好，各位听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欣子。啊，我今天站在两个那个年轻的妈妈的中间，我现在口罩戴更紧了点。为什么呢？因为欣子，大家还记得哈，就是应该是3年前，对不对？3年前你是从加拿大回来嘛？对。然后呢，我就记得那时候刚好像还大肚子，怀孕，对不对？怀孕。我想说，哇，她要生了嘞，然后就回加拿大了。嗯。一去就一晃眼，孩子也生出来了，一晃眼嘞，也3岁了。而且他刚跟我讲说，我说那你这3年就是完全的创作跟全职哎。嗯。没有创作，全职到是有，全职到全职，对不对？因为这在加拿大是完全这个3年，很多时候它是完全封闭的，就是。对，我就全职当贵妇，跪着擦地板的。刚刚我觉得今天很适合，就是帆帆要坐到这边来，你知道吗？因为他刚刚有很多阶段，现在就是刚好参与到谢欣子这次带来的很多主题，就是你如果今天有小 baby， 应该是这样想说，你是个心灵妈妈，对不对？哦，或者说你很想要让小孩子可以远离一些电子产品，然后你可以让他比较有一些互动、运动、韵律的话，我觉得欣子这个太棒了。也要先讲哦，这个七月开始，嗯，你的我爱唱歌，对，七月开始我们的爱唱歌亲子演唱会，今年的每年的今年是特别，今年呢，叫做米卡勇闯魔法梦奇地，那它是一个全新的制作，嗯，欢迎大家来看。我们从久违了，七月上个周末已经在台北亲子剧场首场的，接下来8月12、13呢，会一直到10月，会从台北戏曲中心，然后高雄、台中、台南，然后桃园嘉义，一路演到10月啊，一路到10月都有，对不对？对。那我们现在要先讲，就是说这个台北、高雄、台中、台南、桃园、嘉义这几场，大家可以，你要来买套票也可以哦，就是一路跟着，然后是从上个星期已经开始第一站了嘛，对，对不对？对。然后一直到10月，对。所以整个暑假你要给我们了，要回来娘家这里，是，对不对？是。好，这个很棒的，就是好，其实我们常讲说是个小大人哦，他很多选择，因为他可以很多演唱会开始，对。也那个疫情结束后，对，几乎你北中南，对不对？嗯，哦，你要小型的乐团的、海滩的，然后要在演唱会的都有，对。可是为我们小朋友做的很少，对，几乎是没有，对，对不对？而且六七月暑假的时候，幼儿园是没有开了。对，所以你要怎么样让他们乖乖的在家里放电？你就要找很多娱乐活动来遛小孩。那我们其实江姐讲对了，我们其实就是要比照大人演唱会的概念来做这样子的一个亲子音乐会或是亲子演唱会。因为你看，你去大人演唱会超嗨的啊，然后你所有大家万人合唱那种共鸣，小朋友真的，我们也需要把它带给小朋友。对，然后大家一起合唱那种感动。我知道你们上次在3年前有在举办的时候，对，有些阿嬷，对不对？嗯，还会跟着爸妈妈跟着孙子一起来。这次也是哦，而且你有很多这种粉丝是属于长辈的，就是跟着孙子小朋友一起来，变成是你的粉丝，对不对？对，而且现在因为有很多，就是阿公阿嬷都是在帮爸爸妈妈带小孩，是，所以这个时候真的很推荐阿公阿嬷也一起来看。我这一次就是我们上周末的，就是阿公阿嬷有一起来的好多组，对，然后就有留言说啊，离阿公阿嬷都对，离阿公阿嬷都非常非常感动啊之类的。对，待会我们也会播给大家听几首啊，这个是全新的嘛，对不对啊？我们今年有就是几首全新的创作都放在我们的剧作里啊。这剧作哎，有些人可能还没有体验过，对不对？对，你这个剧它大概是几岁
就可以来看呢？你建议我都会说是零到九九岁都适合，但是呢，你到大概两三岁之前呢，之后你才有办法去好好的体验剧情。那之前呢，你就是有点比较像是声光体验这样子。其实声光体验就很好了，对，因为其实会让他们在节奏中感觉到这个律动，你知道吗？而且因为孩子，尤其是小朋友、小 baby 他们出生的第一年呢，他是大脑干细胞是快速的在发育的时候，所以就是你不管就是给他什么样的刺激，光啦、声音啦、妈妈的讲话声啦、台上舞员、演员的唱歌声，这些对他们来讲都是一个刺激。但就是我会很多家长就会说，那我可不可以带小 baby 来看啊？那你自己其实就要评估啊，第一个小 baby 会不会觉得很累，第二个他会不会就是三岁以前的孩子，他会不会觉得怕大声，或是怕黑暗，或是有的小孩眼睛会怕光，这些都是要家长自己来评估的。对，我觉得因为大家知道吗，星子他是加拿大维多利亚大学音乐教育博士哦，这个很重要哈，因为又有音乐，对不对？而且同时你是因为也是教育出身的，对不对？对，所以你非常知道，就是说小朋友在哪些阶段，对，他可以做什么？那有很多家长是不晓得的，所以你可以带领家长，教导家长怎么做，那你就做出了这一套哦。好，我们直播再继续呢，待会我们会放一些新。好，我们刚才听的这首呢是星子带来的最新的《勇敢试试看》。那我们在直播的时候也会遇到，因为星子也是因为老二嘛，两个小孩，第二个是。2019年生的吗？还是对，2019年对不对？就刚刚差好多岁。他在一个非常妈妈全职的环境下长大的，因为这三年你可以很多时间都是跟他相处，对不对？对。可是其实就是这三年出生的小孩有一个通病，就是他们因为一出生就都一直关在家里，尤其我们那边就是真的，一出生就是疫情封闭，对，就整个封闭，所以导致你就很少带他出去，因为我也很怕嘛，然后那边人一开始又都不戴口罩，所以导致于就哥哥小时候是一个月我就带出去乱走，但是弟弟就是真的一直到真的后来有机会回台湾之后，你稍微才会带他出去，那导致他现在就会有一点点害怕，也不太擅长。譬如说那时候都没有带他去公园，他现在去公园看到有很多人的时候，他就会说：“那我不要过去。”他会怕是不是？对，就会不是飞奔到溜滑梯，就会有一点我们说的社交障碍嘛，或者什么。所以这个东西就是我现在慢慢要去引导他的啊。我觉得有很多小朋友也是会有这个情形。对，那记得我们七月到十月都有这个剧场。好，这次的剧场是这个《米卡勇闯魔法梦奇》。这个会看到很多人，其实因为你的表演的东西，其实很多都是一起台上台下会同乐的。对，我们都会有设计这个互动的桥段，然后呢，歌舞啊，当然不用说，非常精彩，很精彩啦，阿嬷都看好几次了，真的，就很多人都会来刷二刷三刷几很多次，然后我们今年就是。因为庆祝疫情，我们整个规模大升级，哇！就是包括就是上礼拜看完的，很多人跟我们回馈说，哇，你今年的动画、舞台布景啊、灯光啊，怎么全部都做的超美？没办法，因为你浓缩了，你知道吗？累积了三年的能量要爆发出来，真的。其实很多父母他其实没有这样子的一个 show。没有这样子一个 show 让小孩去感受，因为毕竟我们少子化以后，这个市场是蛮小众的。不过其实也是小众哦。现在其实你说没有那么 show， 没有。今年暑假很多，我这除了我之外，我要帮所有的亲子，所有要做的，对不对？亲子剧团或是亲子类节目，都要帮他们发声。大家真的要多多带小孩去。就是看这些演出，然后支持，然后应该是说除了去公园玩，然后就去看这些现场的，不是盯着荧幕的，要多让小孩去接触这些东西。小孩如果从小你让他学会了安静，对不对？就是他自己做他自己的事情，有好，但是也有很多后遗症嘞。对，就像他可能可以很安静的，或者他沉浸在他自己的这个iPad 啊，或者是他的 game 的环境中，可是后来你就会发觉他有很多东西。我觉得人的一生要戒断很多东西已经很难了，但是如果你从小很多东西就上瘾。
的话，就更痛苦了。你刚才说三岁要戒尿布，是不是？对，先要断奶。断奶这个翻翻还没有经历到的，断奶其实这个我都已经太远了，完全不知道了。我才刚买完十五罐，他才光买了十五罐什么奶？十五罐送一罐。好，我们刚才这个现在听的这首是妈妈坏坏，好好，很多小孩都会说妈妈坏坏，对不对？对，好，我们可以甘心子的歌词，大家也可以讨论一下哈。对，好，那我们现在直播呢，还看到心子老师啊，非常可爱。哎，是不是每天跟小孩讲一些那种小孩话啊？哈，然后叠字用语啊，反而不跟我反而不跟小孩讲小孩话跟叠字用语哦。对，真的，因为这是一个是这个来赶快来跟我们讲一下为什么？对，因为小孩他正是尤其是开始会讲话的小孩，他们语言在成长期呢，你千万不要用叠字翻翻或可爱的话跟他说，因为他们在学，你要给他正确的词汇。你会发现我的歌词里面很少在用叠字。哦，对，就是你要用大人平常会怎么样讲话，你就跟他讲话，他才会学到正确的词汇。哦，但他好可爱啊，受不了。是啊，对啊，对对对对，为什么我们看到小朋友跟狗跟毛小孩会用叠字嘞？情不自禁的就讲一些很笨的话嘞？没有啦，这就有很多派别。我先你是什么派？我是不讲叠字派。哇，你是不讲？而且你要想，我小孩是以后会是在一个英文的环境长大，我就在看他讲叠字，他中文怎么学？是他的中文可能长大以后跟人家交流也是。你吃饭饭了吗？这 OK 讲。所以我就是一个不讲叠字的坏妈妈但是他也没感受，因为他从你这边一开始就会使用到正确的成人语言了嘛。那像你们刚刚听到那个坏妈妈，我为什么会写那首歌呢？是因为其实小朋友呢，尤其我现在老大11岁了，是那开始会有一点点反叛，然后就会觉得说你为什么要管这个，要为什么要管那个、然后小孩长到一定的阶段，妈妈开始就会开始跟他有冲突。但是你说爸爸妈妈跟小孩吵架是不好吗？其实不一定，因为冲突它是沟通的一种。对，所以这首歌像刚刚那首歌，它其实就是讲到小孩的心声。但是呢，小孩的心声讲一讲，妈妈的心声需不需要被听到？其实也需要。所以我们就把妈妈的心声放到歌里，小孩的心声也放到歌里。那吵架之后，吵架没关系啊，吵完之后你们两个一定要亲一下抱一下。所以他就是在讲亲子之间关系怎么样冲突，怎么样去沟通的一首歌。我那时候就是因为跟我儿子吵架吵出来的，所以就写了这首歌。你刚才讲说要吵架，其实有时候就是争辩啦，有时候对不对，会有一点点冲突也是好的，因为他说会练习他的沟通。对，他说有些父母他是说可以，你要说服我。对，对不对？对，所以你会有这种吗？如果说他很厉害，他是一个从小是辩才的，他虽然但是他要会说服他说服你，你就会同意吗？我会哦，真的，因为我小朋友听我们节目嘛，可以学会说服妈妈。我儿子恰好就是这样，他会讲理由，但如果他的理由是不能说服我，当然是不行。但明明他的理由就可以。那我觉得我们大人呢，有一个地方就是真的自己错了，或是自己的立场是不对的，我觉得像我，对，像我就不会硬撑，我就会说会熬了。那对你对妈妈错，我其实是很容易跟小孩说对不起的妈妈。你举一个例子好不好？就是例如说你的儿子在日常生活中，因为他11岁了，对不对？就像我刚刚跟你讲啊，就是有时候我在陪他们的时候，然后我就在滑手机。花语花香，花语花香，这现在是讲话就是很可爱。虽然说你没有用小孩话跟叠字，对不对？重复语，可是因为你看你老大跟老二其实差蛮多的，对他们差了7岁半，七岁半其实会有一点会有沟通的问题嘛？就是说他会不会觉得弟弟你说他们两个会沟通上？有时候因为哥哥现在就是处在一个他已经要青春期，对他觉得他已经要长大，他会想要有自己的空间。可是他又不够青春期，因为青春期可能到时候就是他会觉得他完全不需要你。可是现在就是处于他有时候很想黏你，但是有时候又不想黏你那个阶段。对。那我觉得弟弟会比较那个想黏哥哥嘛？弟弟没有，弟弟就黏妈妈，然后
然后弟弟就会觉得说，哎，你不要来，妈妈是我的。然后反而我现在都会跟弟弟说，你不可以这样，哥哥也是我的儿子，妈妈也要爱哥哥。所以下出剧应该会有这个剧情出来哈。我把它都变成我的养分。我觉得现在很多年轻人他们说少子化，对不对？后来大家讲说，其实关键不是少子化，而是他们不想恋爱，他们不想成家，他们更不想组织一个家庭。为什么呢？因为可能是后来越来越科技化以后，很多人他一个人生活，他觉得他不想要有其他的干涉干扰。这其实有很多原因啊，有的是现在经济就是。养小孩真的还蛮贵的，奶粉1000多哎、欸，我现在才知道怎么这么可怕、啊，一个奶粉要可以吃一个月吗？一个礼拜就没了？什么？哇，那我们政府应该要补助奶粉钱呢、欸？一个礼拜就一罐，一个礼拜就一罐吗？那时候我小儿子在吃奶粉的时候，一个礼拜是一罐到一罐半。哇，对，所以我们真的是不知道怎么长大的耶。对啊，就是奶粉是也是一个重大的开销，对不对？对，所以其实经济的问题也是一个问题。然后还有就是。我觉得经济最大的问题。嗯嗯。然后再来就是我觉得生活的态度，就现在觉得我自己可以过得好好的。对啊。为什么要背个小孩来脱模、还不止一个。对对对，两个。但是就是其实生小孩也是有生小孩的幸福啦，我觉得就是这个就是个人的选择、只能这样说。讲一些好玩的。你觉得最快乐的是什么？什么？这几年，因为你是你，因为你隔了蛮久，又生了一个小小孩，对不对？嗯，又忘记了，要重新再练一次吗？我觉得最快乐就是小孩身上还是有那个奶香味。因为他一个礼拜就吃了一罐了，皮肤就那么嫩，就是那么嫩，这样。因为像我11岁，现在已经前青少年，然后怎么头那么臭？哎，他现在可能有在听我的那个节目，回去他就会说：“妈妈，你在讲我，我不高兴，我不高兴。”对。对，我觉得小朋友有他天使的一面啦。对、哦，那当然有很多人就说，他想到要带小孩，他就觉得哇，那个噩梦又来一次了。我现在觉得最快乐的地方呢，就是以前哥哥通常都是一个人的时候，他有时候自己玩会觉得他有点孤单。对，但是他现在有时候就是你当他，尤其是他跟弟弟两个人在床上，然后拿着书当讲故事，哇，就是哥哥念书给。弟弟听那种感觉、我真的就会很感动、我觉得这对我来讲是最宁静最快乐的时刻。我觉得有时候弟弟可能也是哥哥的一个抒压的方法。大牛奶也会喝得多更多。哇，我们现在讲到牛奶奶粉钱了。这不行，我们现在要专注在我们这个可爱的米卡勇闯这个魔法梦奇地、这个是我们这一次新子老师阔别，然后特别呢在从他新的创作还有融合旧的，对不对？这是一个加码升级版了。对，大家可以好好来跟小孩子再过一个快乐的暑假。是，而且这个暑假一起来聚。那新子老师也是说，所有国内对于有志于亲子的，不管是剧还是插画、绘本，或者是他们是怎么样的表演形式、公园游戏，对，都可以拜。家长们都可以永远的共襄盛举，好不好哈？对。你刚才说你的 podcast 这次有聊到就是什么明天要上线是不是？对，明天上线叫做、就是。我觉得这主题太棒了，你可以先透露一下给大家听啊。就是这个其实就是我那时候我明天访问到一个妈妈、然后她的明天上线的那一集，她就是她在疫情期间呢，她因为她的小孩自己小孩的关系，所以她就规划了一连串的线上艺文教养课，艺文素养课，艺文、那时候他就访问了很多不同艺文界的妈妈，像我就是被他访问到其中一个，然后他有请剧场妈妈啦，然后他有规划就是爸爸，就是介绍爸爸的工作。给他就是一个线上的座谈会，所以在疫情期间呢，所以小朋友都没有无聊，就上网去听，然后参加这些课程。因为我发觉你的家庭对不对？因为你算是非常主力的，对不对？你又是带亲自带小孩，对不对？亲自带小孩。那爸爸角色嘞？我现在忽然想到有爸爸这个人。
对，爸爸的角色，爸爸的角色负责面包啊，苦力嘛，吃饱啊。不过我们家爸爸是做很多事情啊，就是常常我就说我们家爸爸就是要赚钱，然后要做家事，然后也要陪我带小孩，然后他甚至我不擅长的家事，譬如说缝衣服啊，什么都要弄，然后拖地什么。然后我朋友就讲讲，就是说，那你做了什么？真的耶，对，我发觉他是属于你知道吗？就是前后任，人家就说有一种老公最感人的就是烹饪跟缝纫，所以他是两任的、欸、对，他都会吗？他都会，这太厉害，我觉得他才应该要来上一下你的 podcast 才对啊。苦命爸爸生存记吗？他真的是非常非常的，他要配合你嘛，其实他是完全作为一个资源，对不对？对对，还要缝纫哦，不是因为我真的我眼睛很不好啦，我的眼力很不好、嗯、你光是穿那个线我都没有办法穿进去、嗯、那他会用缝纫机吗？这个我不知道，我要问他，因为他那个隐形的那个天分还蛮多的，一被你给激发出来的，所以爸爸应该在下集里面会有很重要的角色。那刚刚也有聊到，你说其实小孩子不是说只有给他音乐啊，或者是其他，有很多方法是可以激发他的。你刚才有聊到说，其实台湾有很多特色的适合小孩的公园，对不对？啊、对 对, 对，这也是我，这也是一个、嗯、对。其实我做 podcast 的目的，或是我觉得我做Podcast 做到现在呢，就是我自己真的从这些来宾的身上学到很多。那包括说赚到对公园，台湾哪里有好玩的公园？公园不要钱的哦。对，他们为了谁？为了什么？然后这些游具有什么特色？嗯，这些真的台湾现在有好多好有心的人在做这些事情。就我记得有一次有一阵子说要保留一个石子的大象公园，就是因为那个滑溜梯，对不对？溜滑。是石子的，对对，已经没有了，就有很多人说啊，那这个我们要把它拆掉。所以说，所有的曾经在那边陪着这个洗石子长大的那些小朋友的家长们，都联名要求说不可以把这个溜滑梯给搬走或换掉。然后他说，像台北也有一个超长的。可能是台北市最长的一个溜滑梯，在在文山区吧。嗯嗯。然后就附近的居民就会常抗议说，假日的时候吵得不得了。嗯嗯嗯。其实我不晓得、欸，大家就是会觉得虫鸣鸟叫或者小孩的嬉闹声会觉得是吵噪音吗？所以我们其实今天就会就有在讲到说，希望我们渐渐的，这是可以变成一个儿童友善的城市，是啊、然后让小孩的欢笑声去充满这个城市，对。有一次我记得那时候去看房子的时候，他们还讲说你不要在这一头，他说因为这一头是面对操场，嗯，你会听到每五十分钟就会有下课钟声，然后会有那个体育课的声音。我说真的吗？那一定要买这一面啊。他说为什么，这样不会很吵吗？我说怎么可能，这种小孩子的嬉笑声啊，跟上课钟声跟操场运动声，这是非常非常生气勃勃的声音、欸、对，生气勃勃，怎么会有人讨厌啊？要我还会感觉应该把窗户打开、欸、而且他反而晚上都不吵了哦，对，吵晚上都不吵了，因为晚上小孩下课了，对，晚上就会变得很安静。感谢星子，谢谢你带来这么多让大家